你信不信五秒钟可以改变一个人的思想？今天我要给你分享一个心理学上的绝招。有的学员用了这个方法成为了销售冠军，有的学员用这个方法拿到了千万投资，还有的学员用这个方法找到了对象，成功脱单。你可以先准备一杯水，因为这条视频太干了，建议你先点赞、收藏、保存下来，多看几眼。首先，屏幕前的你哈，请你来做个测试。我来提问，你呢？不用回答，只要在心里想象一下就可以了。只要你搞懂了这个测试，这个方法，你呢就等于学会了90%。第一，千万不要想柠檬是什么颜色。第二，千万不要想长颈鹿长什么样子。第三，千万不要想100块钱的正面是什么样子。OK，测试结束。你有没有发现，虽然我让你不要去想某一样东西，但你都会控制不住的去想象这个画面呢？这就是心理学当中的操控术，也叫心理暗示。比如你的产品800块钱，但你的客户觉得很贵，这个时候呢，你就可以说，800块钱确实不便宜，已经够请客了，吃顿饭了。请记住啊，这里用的是便宜和请吃饭，你注意到了没有？这个时候呢，客户会将800块钱的饭局和产品做比较，他会觉得，饭吃完就没了，但是产品可以用很久啊，对吗？再比如，你想要追求某一个你很心仪的女生做你的女朋友，你就千万不要说做我女朋友吧，而你可以在聊天记录当中这样说，我又不是你男朋友，或者说，哎呀，你这么优秀，你怎么还没找男朋友呀？好，你在聊天记录当中频繁的提到"男朋友"这个词，对方就会自动把你和男朋友联系在一起。再比如说，你长得不行，那千万不要说"我很丑"，而是要说"我不帅啊"。如果你没钱，不要说"我很穷"，而是要说"我正在努力赚钱"。如果你偏胖，不要说"我很胖"，而是说"我不显瘦"。再比如说，你很懒，你不要说"我不想动"。而是说你很喜欢思考，听明白了吗？记住，话怎么说不重要，但这句话里面一定要包含你想让对方想象的事物。我是催眠师，也是 DBA 博士，关注我，你会变优秀。